欢迎回到 site。今天给大家，讲解一下就是2024年广州生物医药政府的一些，政策。我们点击来到我们的博客。好，网址在这里。找到这一篇文章。好，这一篇是我们关于2024年广州生物医药的一些政府的政策，欢迎大家订阅我们的博客。好，这是他们2024年1月19号，广州市政府发布的，这个生物医药产业的这个高质量发展的一个通知，最高力度是达到50亿，对于生物医药的一个产业的重视，广州的这个条件、基础啊、条件、潜力啊，战略性新兴产业，政府高度重视，什么涵盖了创新聚集、生态化、国际化，总共31条，加快这个产业创新发展产业集聚推动产业生态化，加速产业国际化，引领改革引领创新引领还有开放那具体的话，我们点击这个 link。这一篇就是这个详细的政府关于生物医药产业高质量发展的这个措施的通知，这里面是总之每个条款内容都在这里面，这是一个官方的通知，名词解释，可以扫描这个二维码查看这个政府通知，那我们返回来，点击这一篇政府的广州市政府网的一个微信文章这里面有提，就是对于刚才这个政府的详细通知，这里面是做了一个总结。那你也可以扫描这个二维码，查看这一篇微信文章。那这里面我们就来主要看这个他们通知的这个图，这一个最简略的一个总结。他这里就是强调最高有50亿的这个政策，那总共啊。他这里写，28条具体的措施，聚集创新，集聚，生态化、国际化这些关键词。那第一项就是，推动产业的创新和发展，有全球顶尖项目，有支持最高是50亿，支持可以持续5年。那这个成果转化还有产业化的项目，最高是按投资额的30%给予支持，但是不超过1亿，这是一个额度，建设厂学研医用省一体化，创新型的联合体，对临床试验1期、2期、3期的一个新药研究项目。最高是30万、50万、1000万的一个资助，就对应的一期300万，2期50，500万，3期1000万，单个企业每年也是不能超过1亿。那自主研发的2类高端医疗器械，3类的是800万。2类的是200万，单个企业，每年累计
不能超过1000万。那对于创新药的，还有3类、2类的医疗器械首次拿到注册证，还有产业化这个项目，那按项目总额10%给后续的一个补助支持，那最高也是不超过5000万。那这个加快中医药的这个创新，还有要发展这个细胞还有基因治疗这些产业。那第二个模块，推动产业的继续发展，这个两合一集，就是要推这个广州生物岛，还有南沙科学城。中心知识城，这个是跟新加坡合作的广州中心知识城航空枢纽这几个片区，要打造这个高端健康产业增长，还有高端生物医药的制造。那多岛圈，就是世行圈嘛，那加快这个国际生物岛。就广州生物岛这些，那产业园，这个管理机制啊，入驻广州生物岛的这些企业，给这个绿色通道，加快审批。那第三个的话，就是这个产业生态化的发展。首先是人才，支持人才的申报职称，对复合型人才，培养机构给予奖励。那这个大湾区，这个建设还有医疗大数据的一个应用，分批要开展实验室自建检测方法，体外诊断的这个，那。这一个就是这个企业研发的用药进口白名单，要创建一个白名单。特别强调是在黄埔还有南沙，要实行这个进口白名单这两个区。那这个创新药械目录要有这个采购奖励制度啊。给这些采购使用单位提供支持。那这个从化征程，要是建成这个实验室动物产业基地，就 GLP 这一块，就放在从化跟征程。那鼓励支持政府基金，就是投早投享投新投。那就是早期还有小小企业，投创新企业。那这个对于研究型医院的，这也是一直强调这个临床研究医护人员的这些岗位的，晋升啊，这些要扶持。这一块的话，就是首次获得药物 GLP 证书的，项目达到3项以上、6项以上、9项以上，3项的话就100万，6项200万，9项400万，首次获得这个认证的，就一次性给200万。那对研发服务机构。这一块的话，是按年合同金额计发票，5%的奖励，最高是不超过3000万。GCP 的话，每年完成新药临床试验项目达到10项以上、20项、30项。GCP 的，一年到10项200万，20项400万，30项600万。
但是你要有这个年度合同的金额，还有发票作为依据，5%的奖励，还有这个数量的要求。那研究人员这个临床试验积极性，又是在提到，这个协会啊、联盟啊这些，给支持。那最后一个就是这个产业国际化，自主研发还有承诺转化生产的一类，FDA、EMA 日本的这些。是，临床试验许可的一类、二类、三类临床试验，给500万、1000万、3000万的资助，每年不超过1个亿。还有这个，这些，投资生物医药项目，离岸创新啊，落地到广州的，广州生物岛的。给500万，医疗器械是300万。好，这个就是他这个，精简的总结。那详细的话，大家可以看这个文档，里面的细则啊、内容啊，这里面是最详细的。就每一项、每一条，都在这里面。它的介绍是这样子。那咨询的话，在这个里面，可以进行一个智能问答，或者是这些政府连接的这些平台，去找到对应的联系。好，如果你对这些，政策有什么看法，或者欢迎在这个评论区留言。好，今天的介绍到这里，谢谢大家。